我们的挑战在昨日播出了新春歌会下集，被吊了足足一周胃口的观众终于得以看到薛之谦的搭档在地球旅行的独角兽的真实身份，而当化名为三千年一开花的忍者神龟的朴树登场，与挑战团兄弟刘烨唱起那首《达尼亚》，其中蕴含的复杂情感和动人情怀令现场观众沉浸其中。在这集节目中，顶着巨大的压力压轴上场的刘烨请来的是颇具游侠风范的三千年一开花的忍者神龟，两人的表演曲目传唱度相对并没有那么广的一首民谣歌曲《送别》，当忍者神龟的声音一响起，开屏团众人瞬间就认出了这位嘉宾，那别具特色独树一帜的声音，他就是华语民谣界代表人物之一的朴树。当被问及甚少出演电视节目的他为何会选择接受刘烨的邀约时，他的回答非常朴实，因为刘烨帮助过我。原来两人选择的街面表演歌曲《达尼亚》的 MV 正是由刘烨主演的，两人相识其实已经有15年之久，而当时是非常临时和紧急的状态，朴树找到了刘烨帮忙来拍摄这部 MV， 刘烨作为好朋友二话不说就应了。在我们的挑战新春歌会选择这首歌，也是因为感慨于自己即将迈入40岁，成为别人眼中口中的中年爸爸，生活也可能会逐渐走向平庸，而这首歌曲里所带有的情感和已经让刘烨认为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契机，也是对他自己年轻时代的一个珍藏。而朴树也特地穿上了与达尼亚 MV 中相同的服装，与刘烨一起来回忆这首歌当时的情景，同时也一起回首年近不惑的这一辈男人们的青春岁月。关注每周日晚20:30江苏卫视我们的挑战，领略挑战团的兄弟情。我们的挑战在昨日播出了新春歌会下集，被吊了足足一周胃口的观众终于得以看到薛之谦的搭档在地球旅行的独角兽的真实身份，而当化名为三千年一开花的忍者神龟的朴树登场，与挑战团兄弟刘烨唱起那首《达尼亚》，其中蕴含的复杂情感和动人情怀令现场观众沉浸其中。在这集节目中，顶着巨大的压力压轴上场的刘烨请来的是颇具游侠风范的三千年一开花的忍者神龟，两人的表演曲目传唱度相对并没有那么广的一首民谣歌曲《送别》，当忍者神龟的声音一响起，开屏团众人瞬间就认出了这位嘉宾，那别具特色独树一帜的声音，他就是华语民谣界代表人物之一的朴树。当被问及甚少出演电视节目的他为何会选择接受刘烨的邀约时，他的回答非常朴实，因为刘烨帮助过我。原来两人选择的街面表演歌曲《达尼亚》的 MV 正是由刘烨主演的，两人相识其实已经有15年之久，而当时是非常临时和紧急的状态，朴树找到了刘烨帮忙来拍摄这部 MV， 刘烨作为好朋友二话不说就应了。在我们的挑战新春歌会选择这首歌，也是因为感慨于自己即将迈入40岁，成为别人眼中口中的中年爸爸，生活也可能会逐渐走向平庸，而这首歌曲里所带有的情感和已经让刘烨认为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契机，也是对他自己年轻时代的一个珍藏。而朴树也特地穿上了与达尼亚 MV 中相同的服装，与刘烨一起来回忆这首歌当时的情景，同时也一起回首年近不惑的这一辈男人们的青春岁月。关注每周日晚20:30江苏卫视我们的挑战，领略挑战团的兄弟情。我们的挑战在昨日播出了新春歌会下集，被吊了足足一周胃口的观众终于得以看到薛之谦的搭档在地球旅行的独角兽的真实身份，而当化名为三千年一开花的忍者神龟的朴树登场，与挑战团兄弟刘烨唱起那首《达尼亚》，其中蕴含的复杂情感和动人情怀令现场观众沉浸其中。在这集节目中，
顶着巨大的压力压轴上场的刘烨请来的是颇具游侠风范的三千年一开花的忍者神龟，两人的表演曲目传唱度相对并没有那么广的一首民谣歌曲《送别》，当忍者神龟的声音一响起，开屏团